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最近啊，我们村连续的经历了几天泄洪，但是不知道怎么回事，突然在泄洪的区域呢飞来一批大鸟，那些鸟呢跟老鹰一样大。然后小雨查一下，可能叫白鹭，也可能是这个鹤之类的东西。小雨今天呢专门叫上小吉，咱拿着相机偷拍一下，看朋友们有没有认识的。好家伙，往这一站有这么高，就这么高啊！然后水面上有鱼，噌的一下就过去了，看得非常壮观。走走走。看见树边那个白点了吗？就那个树边那个白点，那哥们儿还在那窝着呢。因为距离比较远，拍不清，咱慢慢靠近。瞅见了吗？站在水泥台上，那是两个白点，是一对儿。坑着一个大脖子，我跟小吉啊溜达了1个小时才找到它。慢慢靠近，给大家拍摄到最清晰的画面。大家帮我分辨一下这是什么东西，说是鹰也不是鹰，说是鹤也不是鹤。瞅见了吗？这么高，体型大概就是有1米。因为现在比较远一点，我必须拉近照。咱们到不到跟前，到跟前的话，噌就直接飞了。一说话，2个都飞了，2只都飞了，看见了没有？飞的翅膀真大。不得不说，他们警惕性是真高，一天啥都不干，就一直在站着，就等着吃鱼。只要有鱼浮上水面，他们瞬间就过去，叭的。光脖子有这么长。之前的话，在那边有一群，全部都是说一群，估计有30、40个，不知道啥东西。说是老鹰吧，不像老鹰；说是鹤吧，也不像鹤。天天就知道吃鱼。你们要有知道这个动物是啥的，可以就是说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小雨。拍了3秒，我给数了数，拍了就3秒，走了1个半点。小雨这相机不行啊，花1万块钱买个那个专门拍动物的相机，离100米都能照它，它还能飞啊！我用你说啊，正常相机咱是拍视频的，没想过就是拍这些鸟之类的东西，只不过就是突然我们村里就是来了一群这样的怪鸟。所以我专门在录视频，想问一下大家，有知道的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留言，好不好？小雨下次就是我再看见那一群的话，我直接用相机给你们拍下来，让你们更直观的看一下。反正怎么说呢，看的是真不错，真挺好看的。有知道名字的视频下方评论留言，咱们下期再见。